好像有什么脏东西飞过去了，原来是 B2 轰炸机，原来是斑鸠的好朋友游隼。游隼是已知速度最快的动物，巡航时速在50到100公里，也就是正常汽车行驶的速度嘛。但它锁定猎物后，俯冲的时速将近400公里。要知道，现在我国高铁时速最高是350公里。虽然飞行速度快，但游隼还是很遵守交通规则的戴上了头盔。其实 B2 轰炸机，就是那个现役唯一的隐身轰炸机。最初这款飞机的防风组设计也是参考了游隼。不过大部分鸟都没有夜视，所以白天再嚣张的游隼到了晚上见了猫头鹰还是要不要啊！这说明做人留一线，来日好相见。我真的服了，我真的服了，我真的服了。